你是嗜血的杂种。你我本是宿敌，我竟然毫无廉耻地追着你，爱慕着你。每次回巫山都跟做梦一样，你还记得第一次吗？怎么会忘？给你的晕车药吃了吗？吃了，这次一定不会丢人。你从来都不丢人。你在这等着，我去给你买票。梦龙杰伦，这次再回去，我们之间永远不会再有秘密了。我们要重新开始，真正的开始。嗯，真正的开始，最好的开始。李顿沙伦，你来这里做什么？你以为我又是来跟你示爱的吗？九天龙女，不要再叫我九天龙女，这个名字带给我的全部都是羞辱。我是赫梯帝国的公主，你也不是什么慕容杰伦，你是嗜血的杂种。你我本是宿敌，我竟然毫无廉耻地追着你，爱慕着你。你到底在说什么？后知后觉，愚蠢如你，我之前怎么会被你迷惑了心神？当然为例，我是兄弟。阿塔里杜，沙巴比林，伊米姆杜卡，米马拉玛巴比林，阿努里克，伊米米杜，我是谢谢罗米杜。我来是告诉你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不会成为任何人的棋子。无论你们要做任何事情，我都不会让你们得逞。慕容杰伦，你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不小心被车碰了一下。没事。你怎么会被车碰的？不会是……我真没事，我们回家吧。啊，你刚才说我们之间不会再有秘密的，啊？嗯。我们之间不会有秘密的。